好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件，那正咬画图，甲路边的变电箱为做贩卖机，画到互人看袂出真假，佮真正有人摕钱出来要落机器，要来买饮料，才发现原来是一个变电箱啊！民众第一时间抛出这个相片，有袂少网友来赞叹，讲实在真咬画。啊，毋那甲变电箱画做贩卖机尔，嘛有画做册柜的，画做洗衫机等等，拢变做拍卡的景点。但是嘛，民众无赞成，讲恐惊这驾驶会分心，而且遮尔可爱的设计，可能嘛会让囡仔去摸这个变电箱，这无安全。不晓得。想要食美食，提出阮角煞一直拢倒袂落去，有钱也买无。这3台贩卖机有饮料、四手啊饼，佮有咖啡磅贩卖，是应有尽有。这是贩卖机吗？不是啦，你也要不要试一下？你也当成它是贩卖机。所以它来，昨天了，昨天了。我今天才发现呢。到现场原来认袂出来，原来这是变电箱变做贩卖机的新设计。有网友铺文讲，钱拢穿好啊，煞看有食无，干那眼实在是伤残忍。不过嘛，有真侪人学了讲，这实在是画了足好的。嘛有人感叹讲，台湾的设计意识总算是压头啊。一方面就防止人家贴广告，然后也可以更增加我们这个社区，就从外观看起来不会说因为这个电箱而影响到整个这个环境。唔来当美化市容，阁会当防止违规打广告。台中五车区出现着猫咪啊，趴伫咧电脑荧幕外口，路里阁有烘碗机，冷冻库台对面阁有规抓的电子产品，硬红仔机、洗衫机拢总有。阁有人讲，哪会甲册柜搬去咧人行道？变电箱怎安尼就变做大家的翕相点？毋过嘛，有人认为讲吼，即个物件应该要画做较好看到的物件，较免互驾驶来分心。嘛有民众表示讲，虽然真水，啊毋过囡仔敢会想要去摸。嘛有网友批评讲吼，变电箱是危险的设备，无打警告标示就准拄煞，搁用即款图惊会甲囡仔生去佚佗。民众两边的意见拢有，毋过甲变电箱变做创作画布，望用艺术会当美化市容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